马上就到寒假了，不知道屏幕前的小伙伴有没有回忆起被寒假作业支配的恐惧呢？想当初我每逢寒假开始前都信心满满，要做一个努力奋斗的学生党，作业按时按表定时定量的完成，结果却是等到了开学的前一天，一人一笔一个晚上一个奇迹。有相似经历的小伙伴请在弹幕扣个一。有时候我们下定决心想要锻炼减肥，结果事到临头，今天天气太冷了，等明天吧。想要早睡早起，结果躺在床上，手机太好玩了，再玩会吧。想要变得更加优秀，从年头等到年尾，今天太懒散了，等明年吧。如果你也在烦恼拖延，如果你总是想着改变自己，那么这个视频你一定需要。你之所以拖延，可能是因为你恐惧成功，拖延心理学。首先必须声明的一点是，拖延和智力没有关系。心理学博士简伯克和莱洛拉原经过长期的观察调研后发现，拖延并不是一个时间管理问题，也不是一个道德问题，这是一个复杂的心理问题。导致拖延的原因可能是多种多样的，所以想要改变自己的拖延，你就必须先明白什么是拖延。要记住，一下子一堆事情摆在你的面前，你选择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去做，并且延后其他的事情不叫拖延。例如你的同学叫你去打游戏副本，你妈妈叫你去打酱油，顺便把家里缺的柴米油盐酱醋茶一起买了，你认为打游戏更重要一点，不能辜负线上苦苦等待的同学啊。中午少吃一顿饭和挨妈妈一顿毒打没有关系，于是锁上房门开始快乐游戏，直到妈妈拿着鸡毛掸子和爸爸一起出现在门口的时候，你才感觉自己最初的选择可能有点草率了。我们没有办法在同一个时间同时做两件事，所以我们将重要性较低的事情延后了，这是非常理智的时间管理方式，并不是拖延。哪怕是因为打游戏而被毒打一顿，只要你的内心没有丝毫愧疚的感觉，只是觉得自己那一把技能可能放早了，那么你绝对是理性的时间管理大师，拖延影响不到你的生活。真正的拖延是早早就已经规划好了任务，并且信心满满的想去完成，却迟迟没有开始，而且随着时间的流逝，心中的压力不断增大，甚至越拖越焦虑，越拖越紧张，但是就是不着手行动。有的人会在计划时间所剩无几的时候开始发愤图强，无论面对什么样的困难都不要怕，奥利给干了。有的则是干脆躺平，即使努力也无法完成，那么该干嘛干嘛吧。做人啊，最重要就是开心嘛。前者哪怕勉强完成任务，也会因为紧张的时间而搞得身心俱疲；后者除了要承担未完成任务的损失外，拖延所带来的挫败感还会不断叠加，一直拖，一直爽，一直拖到下一场。简伯克归纳后发现，主要拖延的原因有四种。第一种，恐惧失败。这类人大多有一点完美主义，总是想着万事俱备的时候再动手。他们会在行动之前做大量的准备，力图将事情做到完美，却总是因为感觉准备不够充分而迟迟没有行动。甚至于在最初的努力过后，他们知道自己成功的机会渺茫，于是开始拖延。只要不努力，哪怕失败了也可以安慰自己啊，是因为时间不够，是因为拖延，只要我时间足够了，我一定可以完成目标，做得更好。他们宁愿忍受拖延所带来痛苦，也不愿意承受努力之后却没有达成目标的挫败感。第二类人则恰恰相反，他们恐惧成功，这种拖延往往与竞争结伴而行。这类拖延症患者往往在面对竞争的时候保持着一种随便你无所谓的感觉。他们有的害怕成功之后需要付出更大的努力，例如努力考进班级前十之后需要更努力的读书来保持自己的排名，和班级里的所有同学开始内卷，亦或是担心自己成功后会破坏原本的社交关系，自己和舍友一起竞选奖学金，要是自己评上了，舍友没有评上，两个人的关系可能会非常的尴尬。为了保持两个人友谊，于是开始避风脸盲，希望自己能够和一个平凡人一样。第三种情况就是专注力缺失，明明已经定好了目标，周末要静下心来学习，但因为朋友的一个电话就跑出去逛街，顺便把想看的电影一起给补了。学习，学习哪有放弃来的快乐？等到了回家，还没有愧疚呢，就又接到了男朋友的电话，然后煲了一个晚上的电话粥，深陷爱情的甜蜜之中。原本计划好的学习任务一项都没有完成。这类人往往会被一些即时的事物转移注意力，而且无法长久的进行规划。第四种则是抵制和厌恶心理，当面对一件自己不喜欢又不得不做的事情时，会格外的抵制和厌恶，进而反映到行动上。例如这个老师我不喜欢，那么他的作业我就最后做，朋友的微信聊个不停，领导的叮叮啊哔哔哔哔。那么我们应该如何克服拖延呢？再度声明，拖延和智力没有关系，不存在智力的问题。其实克服拖延需要一定的耐心，不存在一蹴而就的奇迹，不可能我今天还躺在床上拖延症晚期，明天我就是勤劳勇敢的奋斗逼。下面这些方法来自我的经历，是个人的总结，请各位认真思考，理性吸收。第一，退后一步观察自己。
拖延的时候是愧疚，是焦虑，还是爽到最后也没有关系。记住自己拖延的情绪，可以做笔记，也可以相信记忆，然后要分析事情可不可以原地放弃。如果我到期末不复习，不复习的我只会不断焦虑，考试挂科就等着回家挨批。除了父母看了伤心，还要思考回家会不会被没收手机。为了寒假可以快乐游戏，只好从现在开始学习，认清自己才是克服拖延的武器。第二，保持乐观，行动下去。失败和成功没有血缘关系，只有行动才能追逐胜利。提前复习的你虽然不能无敌，但考试总能更加如意。计划只要坚持下去，完不完成没有关系。工作只需尽心尽力，学会抛掉完美主义。事物的发展总要循序渐进，未来的你只会感谢现在动起来的自己。第三，目标才是前进的动力，有目标才有前进的方向。最初的时候不要为难自己，每周给自己一个可以达成的目标。改变的道路总是遥遥，但每次定下的小目标就是成长的路标。在一次一次完成目标的喜悦中积累信心，目标再远也能走到终点。最后就是对实在不能集中注意力的孩子，既然没有办法抵御其他事情的诱惑，那就给自己一个及时的要求，15分钟或者20分钟进行学习，集中一个时间把聊天、打扫卫生、刷微博的琐事全部处理掉，亦或是找一个要好的朋友监督自己，上缴手机和玩乐的权利。拖延症其实并不是真正意义上的疾病，每个人或多或少都会在一些事情上有拖延的表现。偶尔的拖延可能是你的身体和心灵都感觉自己有点累了，想要小小偷懒一下，不要过分的苛责自己。只有正确的认识拖延，才能真正的克服拖延。制作视频不易，麻烦喜欢的小伙伴点个收藏关注，偶尔感觉自己又陷入拖延的困境的时候，再把这个视频拿出来看一下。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看书百遍终有一得，我是遨游在心理学知识海洋中分享有用心得的弗洛伊德。